这期节目呀，给大家去教一个知识，也回答大家的问题。我最近呢拍了很多的 4S 店的最低价的车型，很多朋友说你这东西是骗人的。那如何能在4S店买到这么便宜的车？今天教你一些技巧啊。首先呢，咱们必须得正视，确实北京的车价比全国要便宜，因为北京的指标太难获得了。另外呢，北京的 4S 店太多了，竞争太激烈了，所以北京是全国车价最低的一个地方。那我拍的节目里面肯定基本上比全国平均的同样的车型的车价可能要便宜大概5%左右的一个价格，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呢，就是韩露说这个车价到底成不成立，真的是真实存在的车价，只不过厂家会有一些附加条件。现在最常见的附加条件就是你在我这儿做分期，我基本上可以给你做到这个价格，肯定是一个店里面或者说是本市的最低的价格。好，那第三点呢，就是最关键的一个问题，大家说我不想做分期，我也不置换，我直接想用全款去提这个裸车，那应该怎么来谈？是这样，我教你个招。人家不是说你分期或者置换我就告你个最低价吗？没问题，你先进店里面看好这个车，你跟他说，兄弟，现在车也不好卖，你也不用去请示你的领导，因为之前4S店不经常是有一个说啊，我给你问问，我请示领导，其实请示什么领导啊，都是销售去那边屋外抽抽烟，一会儿就回来，或者上个厕所啊，说我请示完领导了，然后价格怎么着怎么着，你跟直接说，你说兄弟，你也不是请示领导，这些流程我都懂，你就告诉我，如果说我这个车做分期做置换的话，最便宜最便宜最便宜车价能做到多少？因为呢，人家确实想买车，并且看你也是个懂行，为了不耽误时间，他基本上就给报一个底价。他说：“韩哥，这个帕萨特如果按照�刚才你说的做分期做置换的话，我给你12.29万就 OK 了。”好，你现在已经知道这个车的最底价了模式了，你就跟他说：“兄弟，那你告诉我，如果我不做分期不置换的话，我需要加多少钱能提全款的裸车？”因为他还是想做你生意，所以基本上呢，你像是10万以内的车，在他说的这样的有条件的最底价的基础上，大概平均加5000到15000之间就可以提到全款的裸车，10万块钱以下啊，平均下来大概是在10000块钱。如果你是个10到20万这个级别的车的话，基本上在他说的有条件的最底的底价基础上，加1.5万到2万之间，你就会提到这个车的最底价的裸车用全款。那也就是刚才我们说的12.29万的帕萨特，加上15000块钱的话，大概你算一下，在137000左右就能提到全款的裸车，在北京的这个状态下。如果你是个20到40万左右的车型的话，你要是想直接全款提裸车，在我说的有条件最低价基础上，平均是加2到4万块钱就可以提到这个裸车。所以刚才用我这个招的话，就比你正向的先谈一个车价，然后你再慢慢的往下磨，这种方式要谈得快很多。我教你这个方式是直接探明一个最底价，之后再往上加，这两个之间可能还有个差价的，所以别从上面的价格正向的往下去磨，什么我请示领导，不用这个，直接从最底价往下加就 OK 了啊。第四点，我韩露建议你就走分期，然后用这个带条件的裸车价格就好了。这时候大家又要 diss 我说，韩露，你说做分期，但是做完分期我交完5年之后，它最终的利息叠加的这个部分跟我全款提个裸车甚至还更贵。但是谁说让你非得还满5年啊，朋友？它的分期是这样的，第一个呢，绝大部分的现在奔驰宝马奥迪这些豪华品牌里面有很多的是免息的，比如说交30%的首付之后的几年是免息，或者是说之后的1、2年、2、3年是免息，在最后一年可能再交点利息。所以如果全部免息的话，你干嘛不用呢？直接用起来呀，钱搁在自己的兜里，分期交给他多好啊。如果不是全部免息，只是部分免息的话，比如说5年的话给你免3年的息，你交2年，基本上一个20-30万的车，2年的利息大概在10000多。那这个10000多，考虑到车的价格那么便宜，你叠加上10000多的话，其实也没有多贵，还是性价比很高的。这是关于有可能免息的这部分讨论啊。还有一种呢，就是交利息。交利息那基本上就是跟这些金融公司或者银行去贷，但是现在的利息呢并不高，并不是高利贷。另外呢，你通过贷款就可以拿到一个最低的价格，交利息的这样的贷款是可以基本上1年之后就提前还款的，是没有违约金的。那也就是说我只需要交1年的利息，1年之后我提前还款了，这个车就归我了。那现在基本上一个10到20万元的车，它1年的利息大概是在4000到6000块钱，那也就是其实你在最底价的车价基础上多花了4000到6000块钱，这车就给你了，还是一个非常划算的生意。所以别说一听啊，只能通过贷款才能拿到最低价，你就很抵触。那贷款其实也没有多贵，这是一个算账的玩法。
所以这四点看完之后，我们最近拍的你以为很贵但其实很便宜车的系列选题并不是忽悠人的，是真实存在的价格啊！继续关注我们的节目。